back of my litter and lock up the door. I'm so ashamed of the fact that I let you back into my heart. You left me so scarred.在过去的1500多天里，一起旅行，一起吃遍全台的美食，一起分享彼此开心的事，也一起走过每一个低潮。虽然我常说你动作太慢，都要三催四请，也希望你未来能够更积极，不再是个慢郎中。这些日子里，我想谢谢你，谢谢你无条件的包容我的固执和坏脾气，在我失落难过时给我正能量与鼓励。When you fall asleep, what will you dream? Castles and kings. The story's been read, and you rest your head warm in your bed. My love may dream. Yeah! 谢谢老婆，我爱你。谢谢老公。哇，亲爱的顺林，在这个特别的日子，很幸运能跟你一起站在这里。虽然我们的个性相差很多，但正好可以互补到各自欠缺的地方。谢谢你接受我的不果断，我的不积极。谢谢你接受我的过去，我的家人，我的朋友，以及所有我爱的人。我答应你，在未来的每一个日子，我会尽全力让你开开心心，在未来的每一天永远支持你，互相扶持，直到永远。谢谢你顺林，我爱你。第一关名侦探达达，这边这很明显吗？这很明显，一看就知道什么。我想补个镜头，用个镜他有测完，测完哦，对，很明显，而且是右侧，而且对，应该就是他了。感受一下它的温度。那你刚刚我猜这个。看看这个，对对，全部都答错了。医生们，请像小 baby 一样洗奶瓶。全部这里，一个观众打打手中线，预备开始。好，音费好哟。哎呀，蛮顺的嘛。没事。还是要惩罚，太丑了，太丑，上道具，我眼镜。Go go go！ 啊！第三关用屁股写“我爱刘顺林”。那。新郎，新郎，结束。哦，我的膝盖好。老婆烦闷时要温柔安抚，老婆危险时要奋不顾身。太小声了。老婆购物时要勇于付款，义不容辞。可以。那捧花呢？Rewind。顺林，我答应你，一定会时时刻刻照顾你，永远不放弃你。所以，你愿意跟我一起回家吗？我愿意。这对新人不仅外形靓丽，表现更是亮眼哦。那新郎呢？新郎这个卓达也不遑多让啊，他不仅会谈恋爱，更会念书。不过最让我想不通的是，怎么会一进入这个高一就改头换面？经过我仔细研究发现，卓达的脱胎换骨就从遇见顺林开始，所以结论，顺林是卓达的幸运女神。谢谢你时时刻刻照顾我，替我着想，也总是把最好的一切留给我。谢谢你在最刚好的时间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
因为是你让我期待未来的每一天。愿我们能一起成为越来越好的人，要相亲相爱，不要抛弃我哦。 You make me feel like the stars fell from the sky and rested within me. And I'm living proof that a heart can swell to the size of God. 希望你们也是像我们一样长长久久，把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然后你们工作性质都差不多，要互相信任，信任是最重要的。希望你们也是继续幸福下去，啊，爱你们两个。Keep breathing, it's keeping me alive. I'm swimming deeper in the high. I swear, you tremble in my bones. 爸爸妈妈，请放心把顺林交给我，我答应你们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顺林。今天是你们两个最重要的日子。林林的个性他是比较以急性子，他出生于我的面前，亲自接生以外，我是第一个看到他们的。希望你们交给你之后，他也能够继续幸福，就是对啊，这一生就是幸福。Cause you're my star.爸妈，我想要谢谢你们，就是这么多年来照顾我、包容跟接受我爱发脾气的时候。不会，挺可爱的。结了婚，我还是最爱你们的女儿，还对未来会好好的孝顺。喜日子就笑了。我会常常回去看看你们。哎，要常带你回来哦。一定会。从今天开始，卓达顺林就要从男女朋友、情侣进化成夫妻家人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一家人。希望你们能从此幸福美满。Take me home to you.